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陈塘镇，这边海拔呢只有2000多米。今天嗓子发炎了，所以赶紧从那个4000多米赶紧到这个地方，2000多米好好养一下。前面去那个卫生院买了一本阿莫西林，消炎，要不然一直在高海拔地区待着，我怕到时候得个肺炎什么的就完蛋了。那目前呢，我是在陈塘口岸。中华人民共和国陈塘口岸对面呢就是尼泊尔，你看到那边山上有个缝吗？山给裂开了，就是山的左边，那个山的左边呢就是尼泊尔了，右边呢就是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了。那这个口岸呢，它还没有建好，正在修建当中。之前听当地人说是有这个，有这个贸易往来的，就是尼泊尔那边的人会过来买东西啊什么的，买生活用品。但是因为疫情的原因，所以这个边贸就给停了。那现在这块是正在建的，那口岸的这边是，你看下面这个大柱子才往下埋着呢。等建好了以后，这边可能就会有一些，更多的这个往来了吧。那对面那山上呢，就是尼泊尔，他们的这个村庄什么的都没有去插尼泊尔的国旗，不像我们这边呢，就是全部插的小红旗什么的。这边就是一河之隔，那这边是一个网子，看看下面的河，那就是下面这条河，河对岸就是尼泊尔了。可以看到山上有几个小村庄。那都是尼泊尔的地盘了。我们这边是正在建设当中。这次呢也算是来这个口岸打张卡，也算是来口岸打个卡吧。嘴也上火了，所以这2天要在这儿2000米海拔的地方休整，休息。那这边的楼还是很新的，但是目前是没东西的，人没有边防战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这里是陈塘沟，在西藏这个充满冬天的地方，难得有这么几个可以过夏天的地方，那么就是这几个沟了，其中的一个呢就叫陈塘沟。这个地方呢，海拔只有2000多米。我现在已经在这边待了，这是第3天还是第4天了。因为一直在持续高海拔的地方，嗓子有点不舒服，所以下来静养。陈塘沟呢是一个挺清静的地方。它是下面有一个陈塘镇，这个陈塘镇呢，其实可以理解为一个村子，人不多，然后也挺小的，可以看到上面那座山上呢也是有人住的，他们是在半山腰上住的。远处看到那个位置嘛，有一个瀑布，那个瀑布的上边，也就是这一片，它还是有人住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挺安逸的一个地方。然后路上遇到2个小伙伴，这2个狗子一直跟着我跑，挺友好的啊。走，上。有一个挺有意思的，就是当地的狗子啊都很热情，然后他会给你带路。现在呢要走一个那个边上，听说有个亭子，上去看一眼。那遇到了2只当地的狗子朋友给我带路，那个小黑，走，带我继续走吧，走小黑，走。那他们非常热情啊，就会给你带路，就是他们会陪你从村的这头走到村的那头，挺乖的。走。俯瞰一下，下面就是陈塘沟。
沿着河有2排房子，包括山上也有。你看这2只狗子，其实才是2只幸福的狗。在这个陈塘沟这个小地方，也没人管它们，然后它俩呢就自由自在的，没事可以过来爬个山，对吧？去河边玩一玩。这是活明白的狗子呀，不比家养的差，自由自在的，空气又好。在这个小镇上，我在这住了4天，然后感觉有2天半在下雨，就每到下午6点左右，这个天就阴了，然后就开始飘起小雨了。所以你说这个地方舒服不舒服？是不是也挺舒服的？那前面的这个房子啊，就是他们夏尔巴村的这种很典型的一个木房子，然后下面呢是这种砖头，上面是这种木质结构，是这种结构的房子。这边有木材，砍木材什么的。这边有一个小商店，买瓶饮料喝。这是我住的地方，喝杯可乐休息一下。这2条狗也累了，就搁这喘着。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打个招呼。你打个招呼。哎，乖。喝杯可乐缓一缓。青山绿水的感觉。生活也悠闲，也不需要大城市那么繁华。然后有住的地方，有 WiFi， 有洗澡的地方就 OK 了。好。多么可笑的心事。休息是为了走更长的路。现在真的有点怀念夏天了。冰天雪地的日子已经快持续1个月了。今年的冬天特别长，但是后面的路依然风雪交加。一个地方住久了就有点不想动了，但是没办法呀，长路漫漫，还要继续走下去，一直走到夏天，一直把冬天走完。因为什么？可能还没有看到大海的边缘，可能还要再感受一下阳光的温暖。我要忘了你的样子，像鱼忘了海的味道，放下所有梦和烦恼，却放不下回忆的吉他，只剩自己就好。